这台车行驶的时候噪音特别大，是什么问题呢？我们还是用老方法，先把一边轮子给它顶起来，空载运转。接着我们再看另一边的这个噪音大不大。两边这个噪音差不多，我们用手转动这个轮子，也能听到电机这个位置噪音很大。我们现在把电机拆掉，看一下是不是电机的问题。电机拆掉之后，用手转动这个轮子就没有噪音了。很明显，这个电机空载运转这个噪音很大。我们现在拆开看一下，是不是电机里边进水这个轴承生锈损坏了。电机上的所有螺丝拆掉之后，我们现在把电机打开，看上去也没有明显进水。我们现在把电机的线圈和转子给它分离开，看一下里边挺干净的，但是里边两个轴承很明显是这个轴承有问题。这个轴承更换起来是最费劲、最麻烦的。这个轴承要往下砸，但是往下砸呢，下面有一个永磁铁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要用劲把这个永磁铁一起给它砸掉。现在我们看到这个轴已经拿出来了，这个永磁铁也从这个轴上砸下来了。然后呢，这个时候呢就可以更换这个轴承了。现在把这个轴承给它砸掉。那接着我们观察一下，看这个轴承是怎么损坏，产生这么大的噪音。看上去也没有什么问题，我们把它砸烂，然后看一下外圈上面倒是很光滑，内圈和钢珠其实已经损坏，上面已经坑坑洼洼、麻麻点点的这种，就是这种产生的噪音。那下面我们直接把它扔掉，拿一个新的轴承。新的轴承呢，我们给里边稍微加点这个黄油，可以增加这个润滑。现在我们开始安装，先把轴承给它安装到这个盖子上，到位之后，我们开始安装这个电机上的这根轴。轴和轴承安装到位之后，下面开始安装这个转子这块永磁铁，还是把它给硬砸进去，直接给它砸到原来这个位置。这个到位之后，我们现在开始安装，打上密封胶，这个是防止进水。转子安装到位之后，我们这个外边这个轴承给它加上点黄油，然后这个盖子上也是打上密封胶，把电机给它装回去。电机装回去之后，发现这个转子很沉，我们现在加一下电门，让它空载运转一下。刚开始有咔咔的声音，不知道怎么回事，但是运转了一会儿就好了。最后把这个电机的挡风罩给它装上，再试了一下也没有问题，应该是正常了。我们现在把电机给它装回到车上。又咔咔响了2声，不知道怎么回事，但是它又正常了。现在上路试了一下也没有问题，不知道这是怎么回事，也不知道开几天会不会坏掉。大家有没有知道刚才那个声音是怎么回事？